大专杯棒球，大同学院对上辅仁大学，大同防守由徐世轩担任先发。前两局双方形成投手战，三局上由背号23号的卢和生打出打顶安打，送回队友得到比赛首分。但是辅大靠着团队优异守备，成功止血，让差距缩小到一分。七局上半，大同学院陈伟豪敲出安打，接连敲出机关枪打线，辅仁大学先发投手因此换下场，但后援投手也阻挡不了大同学院猛烈攻势，失误再加上爆头，辅仁大学中场以7-1败给黑马大同学院。而大同球员表示，虽然赢得这场比赛，但真正挑战是22号的总冠军战。不要没有放弃，就算遇到强队，我们还是照教练讲的，平常跟。平常练习一样，这样比赛。大同学院棒球队员一半以上都是原住民，球员们平常训练有素，才会有今天的成绩。而这一场棒球赛第6局是定下胜出的机会。第6局刚好那个有很多的呛死，那个刚好也打得出来，棒子就是那一局成为定局。大同学院积分跟开南大学相同，但开南失分多，大同学院因此顺利进入 UBL 四强赛。大同学院气势强，101-102学年度连续夺得队史最佳第5名成绩之后，这一次他们希望可以再创更好历史佳绩。记者大陆新北市新庄采访报道。